来不及啊！开车到廊坊才2个多小时，我表妹结婚你不去合适吗？太困了，我不去了，我有点不舒服。公的，我的天哪！是翁的吧？他说公的吧？沃哥说一个，星星 CC 翁的吧？你说错，星星翁的吧？CC 翁的吧？你说 CC 公的吧？接下来我们马上就要到达第一站了。刚才的那位女生已经在车站等待。你看给他急的。谁呀？小子，我是江哥的表弟顺子，你见过我啊，等一下。好，电话正在等待期间。你好，电话正在等待期间，请接通。喂，经理，是我。不好意思啊，这么晚给你打电话。我现在一个人在家，我老公他没回来，但是现在外面有一个人在敲门，我有点害怕。我们住的比较近，你能不能叫人过来看看？好。